Hello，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是主持人 Big Joe。那今天呢，我们非常有幸请到了 Vincent 来做我们今天的嘉宾。Vincent 是 Newsbreak 的 COO，而且他是很少见的那中国人在美国的3家企业都做到 C-level COO 的这样的一个角色，在科技公司里面的一位高管。那今天就让他分享一下他的人生旅程。那 Vincent 给大家打个招呼吧。Hello，大家好谢谢大舅今天邀请我上来做这个节目，很荣幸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一些个人的经历跟想法。好的，那我们一会儿回来，首先从 Vincent 的个人经历讲起。好，那 Vincent 可以跟我们讲讲你是哪里长大的吗？对，大家从我口音也估计猜出来了，我是正儿八经的广东人。我原来来自于这个广东佛山，也是在佛山长大，在广州读的本科跟研究生。你好，所以是广东人。你好。所以你当时在哪边念的大学，然后后来在哪里工作？我在那个广州的中山大学念的本科和那个研究生都是工程，都是通信工程。哦，工程。那后来呢？你去哪里工作了？对，我第一份工作，我实际上是在那个 Cisco 做也就通讯工程比较经典的这个做网络工程师，但是很快就抓住了一个机会，我就后来也是一点点的心路历程吧。其实后面我会讲到为什么这样，就是说，其实我那个时候大概是2000年、99年、2000年读的大学嘛，所以就是说那个时候读工程是最热门的选择，但实际上我自己后来读的时候发现自己并不很善于从工程，虽然我做的还可以，但是不做，所以后来我做了第一份工作不到1年的时候，我抓住了一个机会，加入了刚好当时一家咨询公司，就是艾森哲 Accenture，在广州开他的第一个分公司，我就抓住了这个机会，成为了这个第一个员工吧，算是那个广州 office 的第一个员工，我是第一个员工，然后就在第一个本土 hire 的员工，所以就是从此就是说从一个比较技术化的路线。转到这个管理或者说这个业务的这个路线来走，一直就一发不可收拾，走到今天。当然，这个艾森哲也给了我这个，它也是一个以技术为核心的一个咨询公司，所以对我来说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过渡吧。但这个也是我自己一直以来也是游走于这个技术跟管理之间这两者的结合嘛，所以是这样一个过程。我当时是在before 来美国读 MBA 之前，大概在艾森哲工作了5年，就是说一直都是在那边做了很多这个咨询方面的工作。我倒没有做很多的这个艾森哲的咨询业务，更多是做这个真正的管理咨询，也就是做战略做管理架构做人做这种销售的策略。但是也是当然是跟科技公司是紧密结合，当然做的很多的肯定是一些，比如说这个手机这个运营商或者说科技公司的咨询。对，所以就说比如包括三星这样的一些大的项目。所以也是当时就是有这样一个过程吧，也就为我后来的做的一些事情做了一些挺好的铺垫吧。很好的背景，你看技术背景又加战略管理的咨询这样的背景，就又懂技术又懂管理又懂商业，对吧？也是误打误撞。那你后来是怎么考虑来美国的呢？Long story short，其实当时这么说吧，我也不怎么谦虚了。当时在艾森哲我做的还可以，就做的还不错，一直就反正自己比较喜欢，因为一方面利用自己的技术背景，另外一方面我也刚好是创始的这个团队嘛，所以说刚好打业务也自己去打。所以呢，当时也是做了4、5年的时候，觉得自己做的挺好的。但是呢，你也知道，在咨询公司呢，有时候就是当时我也年轻一些吧，心高气傲，觉得这个总是觉得我自己的成长，因为我可能是 one of the 这个最快的 promote 的这个从 analyst 到 associate 到 manager， 就几年时间就完成了。但是总是觉得自己还是不够快这个觉得公司有点，就是当时你也知道进了艾森哲，你再去，当时广州也没有这个 McKinsey BCG 这样的公司嘛，所以当时觉得如果要去的话，可能难度也不小，所以当时当然做咨询公司的人很容易就想到，要不我去读个 MBA， 所以当时并没有考虑的特别的高大或者崇高理想，我就是觉得公司发展自己做得很好。但是呢，可能一步步咨询公司可能也是要熬些年头的，对吧？就是说你比如说你4年，你不能3年你就上 manager， 你可能最少到4年，我是第4年升的。这些过程，这4年，这个就是说我自己当时就觉得萌生了这个来美国读 MBA 的这个念头，从此就是说想去接触另外一个新的世界，也是这么一个多多少少有点致富的这样一个心态吧。就是说觉得当时觉得自己英文也挺好的。应该没什么问题。来了美国才发现不是那么回事，对吧？然后那你当时去美国，你当时想的方法是说继续做咨询吗？以后在不管那家公司做咨询都做到 partner 这样子吗？还是说其实就想好了咨询做不了多久，还是要去公司的？其实当时想法也是跟大家很多同学一样的，其实自己做了咨询，你去做 MBA 肯定就不想做咨询了，对吧？可能想的时候就说，去投行，当然
当时蒙罩着那个光环，就是做投资银行很赚钱，很高大上，或者说去那种也没有想得很清楚吧，就是觉得就死活不做咨询了，我就要不就投行，要不就去这种所谓的 buy side 或者去大企业里面做这种高层，对吧？当时想得很简单，想着这么想，但是你就等一下可以share。我读完这个 MBA 其实还是跑回去做咨询，这里面经历了一个蛮大的一个心路历程的转变，就是意识到自己的一些短板，或者是自己适合做什么样的事情。所以这个 MBA 我在那个达特茅斯 TUC 的这个 MBA 读的，当时也多多少少了受到了这个学校的这个氛围嘛，包括你们的学校也不是，就我们那个 TUC 学校还是一个有些人叫我们 consulting school， 这个就是说 consulting 的这个氛围非常浓厚，所以当时也受了一些这样的影响所以我毕业之后还是进入了美国的另外一家管理咨询 Oliver Wyman， 也就是 Mercer，以前的 Mercer Consulting 继续做。那个时候就当然另外一个考虑是当时 Mercer 给我的一个很好的平台，就是能够做那种比较真正的 C level 的这种面对面的 consulting， 就 strategy consulting， 当时是帮美国这些大的tech 公司的这个 C level 做他们的这个比如说真正以后的这个 growth strategy 比较核心的这些 strategy consulting， 所以当时我也一直在能够允许我做这个high tech 这个行业，就 tech 这个行业一直是我很喜欢的这个行业，所以当时 offer 到这样一个平台给我的话，我就说也就没想太多，就加入了这家公司。那当时你觉得读 MBA 之前和之后，你一个是 Accenture， 一个是 Oliver Wyman， 你都做的是偏科技行业的战略咨询，那你觉得这个 MBA 不读的差不多吗？除了从中国换到美国以外，还是说其实对啊，所以当时我们写了文章嘛，我其实读 MBA 一般是要不就换个工种，要不就换个公司，要不就换个行业嘛，我其实都没怎么换，我就换了个 location， 对吧？但是呢，当时主要考虑点有一个，就是 Oliver Wyman 它比较不像 Accenture 那么小，就那么大了，Accenture 很大，所以很多时候你做了很多咨询项目是为了卖更大的项目。Oliver Wyman 还是比较小而精的，而且它在 high tech 跟 finance 这个行业，它有非常好的这个在美国会 reputation 很好了，所以当时主要是我跟张我被我忽悠我进去那个 partner 很好，然后这个就是能够让我做一些真正很有意思的项目，就是我哪怕在 internship 的时候就能够做到非常有意思的，比如说这种打印机的，或者说 camera 公司的世界一流的公司，他们的5年的 growth strategy， 比如说这个 Microsoft 或三星的 game console 这个游戏机的这个核心战略包括也做了一些跟中国相关的项目，这里面让我觉得之前我对这个企业发展或者企业管理的这个理解还不够深刻，所以我也最后做了个决定继续留在这个咨询行业。刚读完 MBA 的时候，能够做一些让我真正站在这个公司掌门人或者 C level 层面去看这个公司的这样一些项目，这个也对我后面的经历也有很大的帮助。好，那既然你刚才讲到了你在 CD 上的文章，我就想再提一下这个，因为我最早知道 Vincent 是因为我是当时申请 MBA。Vincent 应该比我高几届，那我是11年入学，13年毕业。然后我申请的时候，正好是你写的那篇很著名的文章，叫《2年 MBA 生涯的回忆》。那这篇文章，我相信很多在那个时候申请 MBA 的人都看过，是一篇非常漂亮的一篇长文，非常的经典，有非常多的这个营养。我呢，回头会把这篇文章的链接放在我们今天这个节目的描述区里面。那这里面就当时是 Vincent 应该是快毕业的时候，对吧？写了你这2年 MBA 的生涯的回忆。我稍微摘抄几句我觉得这是金句哈。比如第一个金句 ，Vincent 说，读 MBA 的人 ，seriously。这人必须某种程度上相信资本主义，金句。第二个呢，当时Vincent 讲说 ，full time 一共拿了7个 offer，4个美国，2个新加坡，1个香港。我妈，7个 offer， 你那会儿还是在经济危机吧？这也太强了。然后又讲到了这个在塔克，因为是在这个达特茅斯是一个比较偏远的地方嘛，说在高速上撞路的一种神奇的体验。还说到不要太迷信前人或之前学生的所谓经验，不要丢掉自己的个性等等。我觉得这篇文章写的非常好，所以当时我自己也很受感动。所以这个大家可以查看我们的这个描述区，再来看这篇文章。你可以讲讲看当时你为什么写这篇文章，以及这个整个构思的前因后果吗？对，可以首先我真的没想到当时写的时候我也自己觉得心里面觉得很荣幸很高兴，这篇文章影响了我应该也不少的人吧，很多同学。但是我写篇文章完全之前没有任何的铺垫，也没有想过，纯粹就是某一天应该说当时刚好毕业了，最后决定 take 了这个 Oliver Wyman 的 offer，然后从这个 TUC 在那个 New Hampshire 就 move 来纽约 New York City。当时就是跟太太在那个，我记得就是在纽约法拉盛的一个星巴克，大家都应该知道那个星巴克。然后我太太大概是去购物还是跟朋友聚会，我就一个人待在那边有2-3个小时，坐在然后就带这个电脑，我就想突然就真的是完全，然后回想起自己读 MBA 的种种的经历，我突然间就是有一种冲动，想把写一篇文章发在 CD 上，然后把自己一些感悟
反正说不上很，我真的是无心插柳，就觉得有些东西，我觉得既然写下来了，能够帮助到后来人，我当时就是这么一个想法。但是这篇文章呢，我觉得后来也应该说一气呵成，里面的很多想法，后来我慢慢自己也，当然我自己也读了很多遍，我觉得也是真的是反映了我希望是很多同学的一些共同的一些经历或者心路历程吧，也是我自己的一个心路历程。我从那篇文章其实后面影响到了我职业生涯里面很重要的决定，就是我后来慢慢发现了自己的长远想做的事情，也就是说我真正喜欢的或者说我做的事业，因为大部分读 MBA 的或者从中国过来的美国的同学，就是都会经常大家一起讨论究竟我适合做什么样的工作，我适合在什么样的公司长期做什么样的产品，或者说长期做什么样的career， 对吧？我觉得在那篇文章之后，我慢慢发现了自己真正，特别这要回溯到我从高中时代一直其实有一个我这边有个特点，虽然我的背景很多是理工科的，或者我读书的时候理工科做得不错，其实从心理上我是一个文科的人。我读理工科，考选理科，包括后来读的专业，其实也是受我父母影响，因为那个时候理工科比较好找工作。真正我喜欢的还是比较喜欢文科的事情，这跟我后来影响到我后来，比如说选择加入赫芬顿邮报，做这种真正的报纸类的这种工作，包括我现在在后来来到这现在 Newsbreak， 后来在雅虎到妞，其实也是从事这个新闻或者是我这种内容型的这个企业的这其实。一个很核心的意思就是说这是适合我做的事情，也是我一直来说特别喜欢的工作，所以这个是或者扯得有点远了，就是那时候写的这篇文章，其实也因为 MBA 嘛，毕竟这2年非常非常忙，也没有时间坐下来去想这些东西。后来刚毕业的时候，就是有这个机会写了这篇文章之后，我觉得对我后面的这个整个人的很多选择包括路上的很多的关键的点，都起到了挺好的作用。好，握手，因为我觉得我也是一个。虽然我实际上是做 PM 但我一直认为我是一个媒体人，我是媒体型 PM， 所以我们都是这个半路出家的媒体人，大家都是做这个工程出身，对吧？但其实都是媒体。是好的，那接下来我们就要讲到一个就是后面这个比较重点的话题了，就是MBA 毕业嘛，我也是 MBA，大家都 MBA 毕业，但是 MBA 毕业的中国人很多，做到 C-suite， 我们做 COO 的中国人其实不是很多。你可以说说看，就当时你做了咨询之后，你后来是怎么成为3家公司的 CEO 的？然后你这个心路历程怎么样？是怎么到这一步的？回想起来是真的是完全也是应了那句老话，就是说你的计划不如变化，你有时候人做很多计划你是没法想到的，就是我也没有想过这个路径。应该说各个节点一步步走下来，各种的偶然，当然你现在看来也有一些必然，对吧？一个是在咨询的时候做了，当时我刚毕业，对吧？做咨询 OK 很光鲜，对吧？到处飞，然后这个做的是 C-level 的 consulting 挺好。但是其实做了2年，大概也因为做咨询时间比较久了，就是说也没有就说在咨询公司你也要一步步的往上走之后，我也觉得自己在美国的特别美国本土咨询做到 partner 的机会也不是特别大，当然可能慢慢熬也能熬得到。一次偶然的机会也就认识了那个当时 AOL 的 COO， 对吧？他刚好也是那个 Oliver Wyman 的校友，所以就是 for some reason 他就挺欣赏我的，就把我拉进去了。我也没有想太多，对吧？就是觉得做了2年咨询。然后现在有一个企业的，虽然 AOL 是一个比较当时也过气了的企业，但毕竟还是有不少的好的这个产品包括 TechCrunch 包括当时也收购了 Huffington Post， 收购了有一些就不错的这些互联网的这个网站。其实 AOL 大家对它是有一定的误解，我感觉就是大家以为 AOL 就是过去的那个 AOL.com， 其实 AOL 现在的 AOL 已经不是就是大家认为的已经过气的那个门户网站，它好像是有很多的这个垂直的这个内容体。对，这个路径非常复杂，就是说它也没有完全抛开它原来的那些拨号的或者老一批的用户，那个也直到今天也还是他们核心的收入来源。但是自从以前我们的 CEO Tim Armstrong 接手之后，就是从时代华纳里面 Time Warner spin off 之后呢，一直走的都是比较新的互联网的路线，也收购了一系列的新兴网站，有些成功，有些不成功。大家可能比较清楚的就是一个是 Huffington Post， 一个是那个 TechCrunch， 这些其实都是目前还是在 AOL 的这个。当然 AOL 后来被 Verizon 收购是另外一回事就是说其实当时我是刚好进去一个比较好的节点，是为什么？因为那时候 AOL 公司不是很大，大概是4000人左右吧。所以我而且大部分都在总部纽约里面，就核心的就 CEO COO 包括 CFO 都在那边。所以我作为一个 director 进去呢，
其实有个很好，虽然说公司并不是一个非常，就是说在比起 Google、Facebook 这个就完全就不在一个档次公司了，但是一个好的地方就是我得到了很大量的机会去真正参与到公司的运营跟决策。因为我个人经历来说，原来在咨询公司毕竟只是建议或者说只是 advising other people to do things，真正去做运营的这个角色，我是从 AOL 这个时候开始的，真正去站在自己 internal 角度去设计自己的 strategy， 其实 strategy 还好，关键是你 strategy 之后怎么样去 execute 这个 strategy， 或者怎么一步步的做，怎么做 planning， 怎么做 staffing， 怎么做 finance， 怎么样去根据这个市场的情况去做调整，这些其实business school 教到你的只是个开头，你真正去做 operation 的时候，你就知道有很多困难的事情。那我那个时候也是运气比较好，就是说因为公司人不大，然后呢竞争也不是很激烈 internal， 因为可能就是说公司的这个毕竟比起一线的互联网公司肯定是差很多了，对吧？所以就是反而给了我很好的机会去做这些真正的运营的工作，也做了很多的做了蛮多的这个 M&A 啊，做了 acquisition 啊，做了这些partnerships 啊，包括有些帮手我不能讲，但是就是当时其实接触了很多一般的来说，如果从MBA 刚毕业2年到3年的，一般来说很少这种机会。我倒是有很多机会，然后跟这个 C level 也有很多的日常的，跟 CEO 啊、CFO 都非常 close， 所以大家都在一个 building 里面，然后很近嘛。所以那时候也是误打误撞，就一直做但是直到有一天，就是AOL 旗下的这个《赫芬顿邮报》，也就是说我主要的这个做operation 的经验的《赫芬顿邮报》的，当时他的 COO 就是我跟他认识有一段时间，他就问我，就是邀请我加入他们这个相当于从母公司加入到他们真正的这个品牌里面去，我也没想过突然间他就邀请我，他当时邀请我去做那个 Head of Analytics， 就是做分析，做数据分析。从那一刻我突然间想到，就是说这个 Steve Jobs 说的一个很有名的话，就是说 connect the dots。因为我之前其实没有想到太多自己以后要做什么，或者长远 career plan 要做哪个行业，都是说咨询公司做 operation。那一刻我突然觉得，哎，这不就是我一直以来从中学到大学或者一路走来很想从事的这个媒体或者说内容的这个工作嘛，对吧？所以我那个时候就突然间这是就有点这个 looking back，你不能 look forward， 但是你可以 look backward， 你就发现过去做了很多事情，今天突然间发现其实有用的，也不是完全没用的，对吧？所以这个时候我就突然间觉得，那我就毫不犹豫的就说没问题，我去做 head of analytics。当然你说我 analytics。我说实话，我那个 Python 跟那个 SQL 都写的不怎么样，我也没有，我不是特别的就是那种 data skill 非常强，但是呢，毕竟我做咨询公司做那么多年，我对这个 business 的运作还是很懂的。让我分析数据，那个还是咱们中文嘛，这个做分析数据肯定比老美要强很多，对吧？所以我也是从那个时候误打误撞的一直做 Head of Analytics， 然后呢，后来叫做 Head of Analytics and Operations， 因为 Analytics 呢有个比较有意思的地方，就是说你一开始可能只是管数据做分析，写 PowerPoint 或者说铺报表，但是你不可做着你就发现整个公司很多人就跟你越来越 close 就很多人就愿意跑过来这边要获得 insights， 要跟拉上你一起去参加会议，然后逐渐的就让你在会议上发言，甚至到发展到后面变成我来主持整个 Huffington Post 的这个每天的例会或者每周的这个 Senior Leadership 的会议，因为只有我当时就是真的是无心插柳，说整个 Huffington Post 从大到小从高层到细节每一层的这个运作。只有我最清楚，我当时说句实话，就是比那个 Arianna Huffington， 比 Founder， 比当时那个CEO 就是 Mayman， 就是他们都要清楚。所以后来因为这个就是说我当时也很有兴趣，因为当时刚好也碰上了Facebook 大举这个进入媒体的这个阶段嘛，2014年、2015年这3年是非常都在媒体行业是一个大时代。当时这个社交或者 Google 也进入了这个 M， 就是反正很多的变换在里面。所以当中通过数据来驱动这个业务增长，成为一个当时在赫芬顿邮报非常核心的事业。我也应该说起了很大的作用，帮助公司通过数据分析怎么样做 audience development， 怎么样做 monetization， 怎么样做这个就是也不仅仅是至于说 analytics， 然后提供分析了，就真正参与到这个用户获取包括运营包括内容的选择包括各种甚至已经跟那个就当时我们的那个 editorial team 已经非常紧密的联合在一起了，就是利用数据来反馈给那个内容的生产，就是作者很多那些记者都挺喜欢我的，就是因为他会从我这边来知道很多 insight， 然后反馈到他们的那个写作上面去。所以经过这一系列，我就也是太重要了。就是那么个3-4年的时间，我就说一步步的走上去变成了从 analytics 到 analytics operation， 后来就直接就是我整个 operation 都归我管了，然后后来我们把 business 跟那个 editorial 也并在一起了，也没有分的说这个是 content， 这个 editorial 合在一起之后，后来我就顺理成章的成为了公司的这个整个的 operation 的 head， 然后包括汇报给这个 CEO， 然后呢
就是做到了 C level。所以这个当中当然有很多的这些变动了，媒体公司内部这个也比较复杂，就是人际关系啊，包括各种。但是回想起来，我觉得是一个那段光辉岁月是我觉得是非常有意思，非常也体会到真正怎么样运营一个从一个或者说掌舵人的角度去运营一个美国公司的这个角度来说，对我的成长也是非常作用很大。当时，实际上这个《哈佛邮报》呢，在美国是一个 big deal，只是很多的特别是国内的观众啊，可能不是非常了解。你可不可以稍微讲一下？因为我觉得你讲的就是在这一个很重要的公司，毕竟成为一个 C level， 那这个公司在美国是有多大的影响力？这个公司在美国还挺大的，它是特别在现在稍稍，我不知道是不是跟我离开有点关系啊，但是现在可能稍稍回退了一点。在2014、2015年的时候是美国第一大的，在互联网上第一大的媒体，就是叫第一大呢，就是我们当时的用户比 CNN、Fox 所有其他美国老牌 New York Times、Washington Post 都要大，就我们有最高峰的时候达到130个 million， 也1.3亿的月活。那这个是什么概念呢？就是说超过1/3的美国人或者接近1/2的美国人都在每天读赫芬顿邮报的这个文章，也是美国应该说当时肯定是如果不是说 number one， 也是前5的这个主流的媒体。这个也是，当然美国的媒体都是政治上会有划分，就是说有人靠左靠右。赫芬顿邮报是偏应该说比较的liberal， 也就是说民主，就是不知道怎么说，反正有一个 liberal 这边嘛。但是美国最核心的一个主流，今天呢也还是最主流的核心媒体之一吧。它的一个特点就是说它是纯粹 digital 的，就是完全电子的 native， 就没有任何的 print， 没有任何电视，就是走 digital 路线。应该直到今天我觉得也是应该比如说跟那个 BuzzFeed 跟 Vice 这一类的是一个 top tier 的这样一个媒体。我可以理解为，就是说，这主要是为了国内的观众好理解哈，就是说，你当时处在是美国最大的这个网络媒体的这样一个集团的 CEO， 大概我能理解为对标于，比如说中国的新浪这样，可以对标吗？也可以，就是新浪因为中国媒体变化比较大吧，因为反正是前3吧，跟 CNN 啊，跟Fox 啊，或者说跟这些 ABC，就是大的媒体集团是齐名的，基本上，而且是怎么说是完全是以 digital 为核心的，所以非常的新媒体的这个代表啊，最核心的新媒体的代表就是赫芬顿邮报、BuzzFeed 跟 Vice 这3家是一直以来国内媒体很多时候都是对标我们当时的那个做法。对的。对，我只是想给这个观众一个大概的感觉，这是一个 big deal， 这不是一个小公司，不是一个没有影响力。不是，我们一些有比较大的这个 globalization 也蛮大的，就全球有2.2亿个受众吧。对的，Vincent是在这个全球最大的媒体公司之一，然后做到了一个 CEO 的这样一个位置，然后呢，你也基本上是管理整个公司的所有运营的。你当时管什么？你管什么产品分析，这个撰写什么之类的吗？因为当时我们是除了 CEO 就是有4个人这个 C level 嘛，一个是总编嘛，Editor in Chief，然后就是我就是专管 Operation， 当然我们有个 CTO， 就我跟他是 P， 所以我不直接管产品跟技术，是由 CTO 来管理。然后还有一个就是 CEO 了，所以 CEO 就是总体来管，所以我们是这样一个结构，就是说。有财务吗 ？CFO 呢？财务在我这，财务是我们有母公司嘛，所以母公司财务在这边，我们没有 CFO， 我基本上我也兼任 CFO 的工作。所以你是算财务也该你管，然后你还管。就是说所有 everything else 除了内容，除了产品跟技术。当然我们还有个 BD， 专门做 BD 的人其他的都是我在管理的。销售市场什么这个。对，人力的都归你管哇。对，就是说最核心的就是运营，就是说真正的日常的运营，就是说媒体公司的运营会非常多了，就工作量非常大。好，那下一步就是说你在这做了一段时间之后，后来呢是怎么又成为了雅虎新闻的 CEO， 后来怎么成为 Newsbreak CEO 呢？雅虎呢，其实是因为我们母公司 AOL 被那个 Verizon 收购了，所以自然而然把那个这个 Huffington Post 跟雅虎新闻这2块都是做新闻了，把它合并一起了，所以我就这样经过当然当中肯定也有一些比较复杂的斗争或者说对，你就是并购嘛，相当于是合在那边，你等于把对方那边的 CEO 给击败了吗？还是怎样？对方没有 CEO， 原来就是对方因为雅虎的结构很复杂了，这个不详细说，就是它有分新闻，有分finance、sport， 那新闻这一块跟 Huffington Post 其实都从广义上都是属于新闻，所以当时母公司做的一个决定就是把一些做成所谓的就是一个 vertical 嘛，所以就相当于我们同一套的原班人马，也就是我的 CEO 也变成了雅虎新闻的 CEO，那我这样而言也就成为了雅虎新闻的这个head of operation， 就是 COO 这个角色。这个倒是自然而然的，后来把雅虎新闻其实也是当然这个雅虎的历史很长了，是吧？这个就是说它
它从营收上，从这个规模上，实际上还要比赫芬顿邮报还要大，从营收上啊。对。但是它更多是一个 portal， 就是一个 traditional 的这个 portal， 这个 business model， 所以相对来说业务会简单一些，所以就比较自然而然的把这个工作也牵进来。我也是从那个时候开始接触到另外一块我自己个人也比较感兴趣的，就是做视频这样一个业务，就是做视频。我相当于从 Verizon 的 CFO 里面拿到了这个 budget 之后呢，我亲手的帮雅虎新闻从零帮他 build 起来他的这个长视频 long form 的这个 video team，就 OTT 这个 team， 我自己做 GM 了，然后相当于我后来也做了一段的时候的 executive producer， 我自己都学着去做这种producer 的这种角色吧。当然我不是真正去现场指导那个人了，但是在雅虎的时候，我花了很多的时间，一个是做他们的长视频，另外一个是做他们的这个新闻的聚合的这个业务。这也为我后来加入到 Newsbreak 其实也是做了铺垫。当时我也没想过，但是做了现在回想起来都是有关系的，这个是这样的一个过程。我就稍微插一句，因为我知道你讲到这个视频，因为现在国内视频不是很火嘛，一会儿是 B 站的长视频，一会儿是抖音这种短视频。当然雅虎做的是什么？是你们自己的采编做的新闻的视频呢，还是有 UGC 的新闻的这个视频呢？我们做的是主要做的是长视频，其实是我们当时做的一个事情是真正做 OTT over the top 的这个 streaming， 也就是说一天24小时在雅虎的网站上，包括我们当时在 Roku 在 Apple TV 上面真正开辟了雅虎的渠道。其实那个频道是我第一个建的，就是把整个24×7，但一开始没有做到24×7了，但是就是16×5这样一个 streaming， 但是那个体验其实上是一个 digital， 但是它不是一个VOD， 它不是一个短视频的这样，它是真正一个长视频。这个其实在我在赫芬顿邮报之前2014年的时候也尝试过，但是现在回想起来，一个 conclusion 就是有时候做事情你不能领先于时代太多。就是那个时候我们也做过24×7的这个视频报道，但是那个项目其实是失败了。其实就是那个时候做长视频的这个受众或者技术还没有成熟。到了2018年的时候，真正这个技术或者一切 ready 的时候，我们当时也是我主导的一个工作，就是把长视频，然后做这种比如1个小时的节目，然后做新闻采访，然后做人物深度挖掘。当然我们也会挖一些也会去采购一些内容过来去填满，但主要是自己的去拍这些视频，而且很有意思。当时因为我们做的那种就不像那种电视台的非常高举高打的打法，我们甚至就在自己的 office 里面找个地方做 studio， 然后自己来拍这样子。挺 interesting 的，也学到很多东西。可以的，这个现在不是很流行这种，就是说接地气嘛。央视的很多主持人现在叫央视 boys 嘛，就那些什么撒贝宁都开自己的这个自媒体，对，接地气的想法。好，这个业务的问题我们过段时间再说，接着讲你的故事。然后后来是怎么又选择了加入了 Newsbreak 呢？因为我理解就是说，你之前的公司不管是哈佛顿邮报还是雅虎 News， 都是美国主流的公司嘛，作为高管，听上去还是非常的就是闪亮的一个名字，对吧？说不定你再继续发展下去，你可能成为，比如说，就是更加超级著名的美国巨头公司的 CEO 甚至 CEO 这样子。但这个时候你却选择了 Newsbreak，作为一个 CEO， 你当时是怎么样一个想法？第一个当然是Newsbreak， 当时我很早就跟我们的就是现在 Newsbreak 的 CEO 跟 founder 认识了，所以说一直有这个，因为他也是个华人，就是也一直探讨，因为大家在同一个行业。Newsbreak 应该说肯定。就是可能现在大部分同事观众朋友也不一定很熟悉，但是Newsbreak 是很好。Newsbreak 不是一个说只是一个籍籍无闻或者一个很小的公司，其实 Newsbreak 的 growth， 当时我随着我的逐步了解，Newsbreak 的 growth 包括他做的这个 local news 就本地新闻的这个角度，一直以来也是我很喜欢的，或者为什么我很喜欢，也是跟我过去经历有关。我曾经帮 AOL 做过一个卖掉一个公司，这公司我不能说，但是就是也是做 local news 的，我是亲手做那个 deal 的。当时我就从那个时候就对 local news 这个东西产生了觉得这个非常不单是有意思，而且是对受众或者说对这个市场是很有意义的一个事情。但是那个公司它的 model 我觉得不 work。后来我接触了 Newsbreak， 就我觉得这个 model 是非常的好，而且是 Newsbreak 本身，我想说的 Newsbreak 本身是一个 growth 很好的公司，非常大的前景。前段时间好像还是在什么下载榜上排名非常靠前。有一段时间我们前3名就把 Google 什么都打败了，对吧？也不是打败，就是暂时爬过他们但是另外一个核心的一点就是，也是我一直以来可能跟我们也是广东人嘛，就是有这种经商的这种从小的这种文化这种氛围在里面，觉得有时候就说我在大公司或者很光鲜的名字里面做事情，很多时候是一种怎么说呢，是一种锦上添花的事情，就是说本身这公司已经名气在那边了，你去 take 这个 role， 对吧？然后这个做得好当然也不错，但是就是说你毕竟是一个
就是说，哎，把它从好做得更好，或者而且大部分这公司也现在大公司发展到一定阶段，肯定有各种的问题，就是增长方面肯定不如小公司的快。所以我当时到了一定阶段，说句话也有个原因是因为我的绿卡拿到了，我这个自由性就更大了，就当时觉得是时候可能不能光做锦上添花的事情，要做一些雪中送炭的事情，多挑战，而且对挑战自己，就是说觉得因为当时咱们现在 CEO 跟我也是 Newsbreak 之前的前几年主要是 focus 在，就我加入之前主要是在这个产品技术打磨这个核心的这个 foundation 在 build， 并没有任何的这个 business function， 也没有就是没有任何的内容团队，没有任何的 BD 团队，啥都没有，就说可能就只有财务，对吧？然后发展到一定阶段之后，发现公司急需的一个类似于我这样的人，就是说有一定的技术背景，但真正能够把公司在业务在 business 这一块能够从零把它 build 起来的这样一个人来带领公司往着这个 IPO 的这个方向来迈进嘛。因为公司你不可能永远，任何创业公司你也不可能永远只是做技术做产品，你肯定也要做 business 的这些事情，对吧？所以我当时就是觉得这是一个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好的挑战，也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去相当于把我当时就是有任何都没有的，比如说 strategy、BD、content、finance、legal、HR、sales、marketing 都没有，对吧？我是第一个来，然后把这些 function 基本上把这些 team function 包括做这些事情从头 build 起来。他们现在团队有时候都叫我叫做什么叫 full stack COO， 就是说你啥都可以做，就是有 full stack engineer， 我也有个 full stack COO， 就是我还是很享受这个从零去 build up 一些事情的这个过程当然这个过程现在想起来比我当初想象的要难很多这个是绝对没那么容易，但是这当时是一个水到渠成的一个阶段吧。到了我这个那时候在大公司做了一段之后我觉得是时候要去小公司去做一些雪中送炭的事情。当然小公司肯定这个成长空间包括 financial return 肯定会比大公司，如果做成了肯定会比大公司要更大，这个也是我也很坦白，这个也是一个考虑的要点。好的，谢谢 Vincent 今天的这样一个分享。我们今天节目的时间也差不多了，那么我们今天主要讲了 Vincent 的整个人的一个人生经历，从他怎么从佛山这个地方，对吧，然后做中山大学，然后到美国来留学，然后做战略咨询，后来加入到了一些公司里面，然后成为3家公司的 COO 的这样一个过程。接下来呢，我们会有其他的节目继续采访Vincent，请大家不要错过。我们之后会讲几个话题，第一个会讲这个就是职业发展这个角度，就是 Vincent 就是怎么让自己能够更好的在这个职场里面脱颖而出，对大家各种各样的一个体会，比如说领导力比如说公司政治等等之类。那么我接下来会有专门的这样一个讲解。另外呢，我们也会讲到就是个人的这个个人选择，就是你什么时候要选择这样的机会，什么时候选择那样的机会。如果有时间，我们还可以谈一谈关于这个业务方面的问题，因为我觉得我今天跟你聊，我觉得很多事情我很有兴趣，比如说长视频、短视频，比如说新闻的这样撰写和分发，我觉得这个也很有意思，很有意思。好，那今天时间差不多了，我们今天节目就到这个地方。如果各位同学想要不错过 Vincent 接下来的分享的话呢，请记得怎么样要订阅我们的频道，然后在 YouTube 上这个打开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了，就会收到推送了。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的话呢，请给我们点赞、评论，或者呢在这个哔哩哔哩上给我们3连支持，那就更好了。这样的话呢，可以让这个算法把我们的节目推荐给更多需要的人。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个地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再见，拜拜。